过家边，切腹街上舞没见过街上舞砸家边。果然芒果发热就会烂，空忙又开始了骚操作，让各级各主刚健的放，到底把人命当回事吗？不知刚建好的家权中，就让他们处于危险中。明知道城主深睡眠差，还给他们安排个烂床，睡到一半就直接塌掉，房子要外面灯还拼闪。芒果想毁了力气要散，就这么让他们住危房。既然想拿个几个圈钱，就给我好好对待他们。想让这 IP 继续下去，就别摆出敷衍的态度，就才对哥哥们包容高，不是对节目组包容高。一天天在那作死搞事，打着零七要散的名头，使劲的圈流量买周边，还说让他们策划节目，结果一看节目啥都没，吃个饭都要抽拿破卡，哪有这么编剧的策划？够忙真实演都不演了，策划的那鬼让谁想看？后期还剪得七零八碎，没剧情没主线是长短，芒果就这么糊弄韭菜，竟然还敢拿出来圈钱，没被骂死算芒果好命，还让口迷将他们镜头从他们衍生出的东西，结果镜头比他们还多，究竟是谁想看抽大米，谁想看哥哥们去抽卡，然后睡半个小时时长。第一期说不接受现金，第四期就收塑形的钱，而且还只换了6包卡，哇，真量大师可加伴奏，只能换2包抽卡机会，往月新迪亚的暂高点，说是点单1天就可以，结果收回还要4张卡。不想要这 IP 就直说，没必要刷这哥哥们玩，后期剪辑潦草又敷衍，明明是张远的卡片数，却按在往正亮名字那节目组究竟是想干嘛？是想要毁了各级各马哥哥们来这真是渡劫，那个讲镜头的臭后迷，怕是刷存在感刷够了，所以大结局就消失了。这集快乐老友记真烂，卖气坏他也不好好卖，就知道欺负零七要散，难怪韭菜都看不下去，敷衍观众终会被抛弃。情怀不是圈钱的筹码，糊弄是增益走不长远，善待 IP 才是生存道。